魔兽时光服直升开了1个月，多了多少个满级角色？雷火这一波直升赚了多少钱啊？Hello， 大家好，12月15号，我曾依据 WCL 的数据做过一次数据筛查，当时 WCL 统计一共有约420万个满级角色。18号开了直升，现在1个月过去了啊，我再次拉了一下数据表格，数据高的吓人啊！截止到刚刚 ，WCL 数据统计到的角色数量高达1600万个，比1个月前多了接近1200万个。即便是考虑到职业增强产生的双天赋角色，我们把增强的那几个角色天赋去重处理，同时考虑到很多团并不上传 WCL 啊，综合考量后，我们把满级角色的增量预估在900万比较合理。按照20%的玩家依然选择自己升级计算，可以大致估算出直升角色的数量约有700万个。按照2981个计算的话，我个人预估雷子这一波在时光服卖直升大约赚了20个小目标。我的天哪，这么神奇吗？现在大家知道为什么雷子如此努力，几乎每周都会增强一个弱势天赋了吧？因为这是真的赚钱呀！时光服1个月的营业额就能顶正式服5年的月卡收入，就问你服不服？现在你知道为什么暴雪宁愿把魔兽2 Plus 延期，也要给雷火加级做泰坦重铸了吧？因为同样的剧情在 WRK 回归国服的时候已经上演过一次了。要知道当时奥杜尔巅峰时期角色数量超过2200万个，那么问题来了啊，这一波你盯了几个号，为雷子贡献了多少 KPI 呢？欢迎留言讨论啊！以上内容呢，全都是我个人预估，仅供参考啊，如有雷同，纯属巧合。拜拜拜。